远东航空 F1622班机周五由桃园飞往日本新系，在降落新系机场后，机舱内突然冒出浓烟，当场有旅客被呛到猛咳嗽，并拿出毛毯和衣物遮掩口鼻。当时机上一片混乱，日本网友更拍下影片上传到推特。2名远航空服员随即逐一发送毛巾给旅客。远东航空回应表示，初步了解，该班机安全抵达日本新系机场后，滑行中因为机械故障因素，导致漏油跑进空调系统，才出现短暂浓烟。飞机已立即检修，不过原定周五下午2点起飞的回程班机，因此变更到周6，造成旅客不便，远航致上最深歉意。哼，中虎吃我一颗苹果！苹果新闻网免费订阅。